但就在他起身要走的时候，白狐却拽住了他的裤腿，无论如何都不肯让他离开。就在王大哥好奇他们到底想干啥的时候，意外发生了。一声巨响从头顶传来，随后就是一阵地动山摇，感觉就像是地震了似的。这种情况足足持续了有好几分钟才停下。王大哥一家吓得脸都白了，他们不知道外面究竟发生了什么，也不知道这里是否还安全。此时外面的暴雨终于慢慢变小，王大哥再也不敢待了，直接抱着孩子拉着老婆就往出跑。此时的他也顾不上去亲戚家吃席了，当务之急是赶紧回家。而奇怪的是，之前拦着不让走的狐狸也都散开了，目送着王大哥一家渐渐消失在远处。当王大哥安全到家之后，才松了一口气。他还不知道山上究竟发生了什么，但从经验判断，那地方一定有某种非常可怕的事情发生。就在第二天，村里传来消息，昨天的暴雨引发了山体滑坡，整个山头都给垮了，碎石把路都给堵死了。王大哥听闻之后大骇，如果自己昨天没有狐狸阻拦，说不定正好就走进了危险区域。到那时候，不仅自己要丢了性命，孩子和老婆也要全都完蛋。当他把昨天发生的事情和村里人讲起之后，村民都说这是狐狸在报恩。他们这些动物的感知力极强，总能预知一些人类感觉不到的事情。由于王大哥当初救过他，所以这白狐就带着其他狐狸拦住了王大哥的去路，直到山体滑坡过后才放他离开。从表面上看的话，这和恩将仇报有些类似，但得知内情之后，才明白这些动物究竟有多么通人性。而王大哥和狐狸的故事也在口口流传之中被传了下来，直到今天还在当地的一些村落中被老人拿来教育孩子要爱护动物。